我们这是还乡，不是投胎。那老猴子好不好，都在花果山顶上等着呢，不用忙慌。咱们按他吩咐，把五根收归来，只待他拿出第六根，齐了。 猫脚头的亡人！哎，你瞧，你瞧，我就知那老东西定是藏了什么话没讲，不然那群天上的老爷们怎的又来这山庄做号了？哼，不消说，定是因为你了。哎，真个是难，真个是难呐！